2027會不會打是一個假議題，一個是中國的軍隊現代化目標，一個是美國將領的威脅評估，他們剛好都落在2027，於是被綁在一起，變成一個自我強化的鬼故事。川習會的時候呢，習主席強調中國很有耐心，很多人把這句話聽成是好消息，那就是不急着打嘛。你錯了，這就是留白的威力。光是可能會打，但不知道哪天這件事情，就已经逼着你年年加軍費。中方的，所以這才是真相。達摩克利斯之劍為什麼懸而不落？也許有一部分原因是他自己也還沒準備好。我們先回到那個被炒爛的問題，2027會不會打是一個假議題，這個說法哪裡來的？是來自於2020年中共19屆五中全會的公報，原文是確保2027年實現建軍100年奮鬥目標。注意，建軍100年，中國官方從頭到尾沒有一個字把2027年定義為攻台年。那2027年攻台這個說法哪裡來的？來自美國啦。2021年美軍印太司令就是 Paparo 的前任 Davidson 在國會作證，講了一句未來6年內，就是所謂的 Davidson Window 戴維森窗口。後來美國國防部長 Hexas 更直接，他說習主席已經下令軍隊在2027年前具備攻台能力。你發現這個問題了嗎？這個2027是一個美國將領在國會做的推測，而不是答案。把它跟中國官方那個2027年建軍100年的能力節點一疊起來，變成一個言之做作的攻台時間表。可是這兩個2027根本是兩回事，一個是中國的軍隊現代化目標，一個是美國將領的威脅評估，他們剛好都落在2027，於是被綁在一起，變成一個自我強化的鬼故事。但是請各位記住這個但是，連美國自己的情報界2026年的年度威脅評估白紙黑字的寫着，中國目前沒有在2027攻台的計劃，也沒有一個固定的統一時間表。所以你把這些拼起來，得到的不是2027年要打啦，也不是2027年不會打，你得到的是第三種東西啊，是2027年具備攻台能力。動手的日期是空白支票，沒有寫。川習會的時候呢，習主席除了那一句逼問之外，還有一個反覆出現的姿態，就是強調中國很有耐心。很多人把這句話聽成是好消息，你看他很有耐心，那就是不急着打嘛。你錯了，只要當局說我很有耐心，不會輕舉妄動，你就一定要開始擔心。因為他準備好輕舉妄動了。我很有耐心的意思是不是我不打，他的意思是我把能力給你備到位，但是哪一天動手，我把達摩克利斯之劍握在手裡，我永遠不告訴你。剛有網友直接問你說習主席有可能延期嗎？不對，這不是延期，你要聽懂，延期是有一個新日期，這是把那把刀架在那裡不落下，這就是留白的威力。一場沒有日期的戰爭，它的武器不是飛彈，不是軍艦，它的武器就是那個沒有日期本身，它不需要真的開打，光是可能會打，但不知道哪天這件事情，就已經逼着你年年加軍費，逼着對岸天天備戰，逼着我那位委托人睡不着覺。基本上中方的戰備儲油跟儲能大概已經囤到 85% 了，還在每天都增加，每天在蓋，甚至還會持續的儲存。但糧食自給這一塊，種糧不賺錢，要國家硬推，這不是3年能彌平的。也就是說，在糧食這一塊是中方目前唯一的短板，這是最難的拼圖。所以講了一大堆武器，一大堆戰術，最後到吃飯上面。我把這一塊分析得更深入一點，因為它太關鍵了。中方的大豆3/4靠進口，主要來自於巴西，大量靠海運進口。
一旦開戰，海陸被封，14億人的吃飯問題會在幾個月內變成天大的事，所以這才是真相，這才是那把刀為什麼懸着不落的另外一個原因。不只是他在玩心理戰，部分是這樣，是他自己最軟的那一塊軟肋糧食還沒長硬，他一邊把能源、把軍備、把工業產能一項一項補到位，一邊在等那一塊最慢的拼圖。所以達摩克利斯之劍為什麼懸而不落？也許有一部分原因是他自己也還沒準備好。今天的分析最壞的消息不是2027要打這種壞消息，你還可以倒數，而是中方正在不慌不忙的把他所有的弱點補齊，對方是不慌不忙、好整以暇的在補，而在補完之前，對我們來講，我們就一直懸在那邊，沒有倒數，沒有期限，只有一個永遠不會響，讓你永遠睡不安穩的鬧鐘。